感谢陆总帮我准备的惊喜，但我实在是没有勇气直面当年的少女情愫，放在心里就好了。也麻烦陆总帮我跟保镖哥哥说声抱歉。说着，只因我步步走向你，跳动着独立。说什么保镖哥哥最帅，胆小鬼，见一面的勇气都没有。如果我再遇到他，说不定只会打个招呼，说不定我会倒追他，但是只有见了面才知道。要确定是不是喜欢，我时时刻刻会想到的人。你帮你传达。我已经习惯你当我邻居了，以后你车胎坏了我可以顺道载你，你要是心疼房租可以先欠你，有我在我不会再让你喝酒了。还有你要是腿抽筋可以随时找我，晚上可以来这儿吃面。我好像真的喜欢上他了，可是怎么办啊？万一他知道我是一家的人。我们都有交织的星球，我们睡在最美的天空，我们牵手的